在手机行业已经高度同质化且创新乏力的这2年，华为反而各种新火层出不穷，单折叠、扩折叠的新形态，伸缩式镜头和风原色摄像头的影像新玩法，都展示了家电的雄厚。这次华为 Pure 80 Ultra 更是掏出了10年磨一剑的压箱底技术，要做的事儿就更大了。华为 Pure 80 Ultra 要做的就是继续夯实移动影像引领者的地位，所以呢，你能够看到一台在影像上疯狂堆料，又做到了无比精密的手机。它给整个移动影像带来了哪些新的突破，又有哪些遗憾？这期我们视频重点聊聊。在开始聊影像之前，我们还是先来看看设计。这次的 Pure 80 Ultra 我们拿到的是一台流光晶的配色。首先呢，在设计上就很有层次感，金色亮面玻璃搭配模组的耀目太阳饰纹和镜头金属圈，一眼就给人十足的高级感。镜头模组除了标注出强悍的影像参数之外，也有专属的 X-Mage 星标，细节直接拉满。而且呢 ，Pure 80 Ultra 还继承了上一代圆润的机身设计，等身四驱的屏幕和金属中框过渡流畅，握持起来呢不会有丝毫硌手的感觉。而不同于其他几家的2.2镜头 ，Pure 80 Ultra 延续了 Pure 系列的风向标设计。由于影像硬件的巨大提升，模组相比于上代也要更大更厚，重量呢也去到了233.5克，上手呢还是有点分量感的。但实际的手感还不错，食指刚好可以托住模组的下沿，握持更加稳定。而上代主摄的位置替换为了这一次主打的一镜双目长焦，整体开孔也要更大，时时刻刻在彰显着这一代不凡的影像能力，因此在辨识度这一块依然是拉满的。而屏幕方面呢 ，Pure 80 Ultra 维持着6.8英寸，支持 1.5K 分辨率和1到120赫兹的 LTPO 自适应刷新率，并且采用了更耐造的第2代玄武昆仑钢化玻璃，整体相比上一代没有太大的变化。这次 Pure 80 Ultra 大家最关心的肯定还是这个创新的一镜双目超大底长焦实战到底如何。从纸面参数上看，华为 Pure 80 Ultra 的这颗长焦堪称逆天。一方面呢是这颗 RYB 的传感器直接来到了 1.28英寸，进光量相比于 iPhone 16 Pro Max 提升了8倍，堪称机圈的最大底长焦，比很多标准版旗舰上的主摄还要大。而另一方面则是创新性的加入了双棱镜丝性学的设计，通过机械结构对于镜组位置的移动来实现 3.7倍和 9.4倍的长焦倍率。相比于传统双长焦更加节省空间，并且还分别做到了 f2.4 和 f3.6 的大光圈，从镜头上的孔径也能够看得出来。这么反映到实际拍摄，在第一档长焦也就是 3.7 倍下，得益于大底大光圈，整体的解析力非常高，尤其是在暗光环境下，比如这张展览的照片，墙面上的中英文一笔一画都清晰可见，不会出现字体粘连的涂抹情况。还有这张画风上的雕花也是有不少的细节保留，即使是这道盔甲的阴影面，线条走向也是拍得干净利落。并且在这档的长焦下 ，Pure 80 Ultra 同样支持微距，实测最近对焦距离能够到10厘米，在大光圈的作用下，能够实现前后景虚化，补给清晰的层次感。再搭配上个性色卡，还能够让视角本就特殊的微距照片更有质感。而当我们把变焦拨盘转到 9.4 倍之后，只要离拍摄物1.5米以上，长焦内的机械结构就会自动切换到第2档。在白天望远场景下 ，Pure 80 Ultra 的成片对比度恰到好处，色彩表现呢非常扎实，第一眼的观感还是蛮自然的。而且对于建筑线条的刻画不会显得歪歪扭扭，像是楼顶这种密集的线条，它也能够做到分明且不涂抹。但其实这代升级的10倍长焦，最大的作用还是拍人。换句话说呢 ，Pure 80 Ultra 也开始发力演唱会场景了。我们在复杂光源、显重光的场景下进行模拟，即便是拉到10倍 ，Pure 80 Ultra 对人物细节还是能够很好的保留，像是模特的头发丝，还有衣服的纹理质感，这些都有不错的呈现，并且在红枫镜头的加持下，不论是场景的光源还是人物的肤色，同样都做到了准确的还原。主摄方面 ，Pure 80 Ultra 这回也用上了国产1英寸超高动态的大底传感器，依然支持 f1.6 到 f4.0 的可变光圈。在视频录制能力上呢 ，Pure 80 Ultra 的主摄动态范围相比于上一代足足提升了4档，来到了惊人的16档。在夜晚这种大光比场景下 ，Pure 80 Ultra 的暗部能够保留更多细节，高光不会轻易出现色彩溢出或者大面积的过饱。并且对于人像也能够确保人脸肤色和亮度自然，保持背景的亮部细节可见。那么搭配上了全新的红枫镜头 ，Pure 80 Ultra 在不同场景下的色彩判断也要更加准确，尤其是像演出现场或者酒吧这类最难处理的复杂光源人像场景 ，Pure 80 Ultra 对人物和背景的颜色识别都非常到位，衣服和人脸的色彩都有一个明显的区分度，更接近实际的肉眼所见。另外呢，这次 Pure 80系列还新增了不少功能，
像是更好用的全局曝光补偿、前置人像的美肤升级，而专业视频模式还带来了面向专业用户的 log 模式，并且支持辅助监看。拍照的专业模式则是升级了堆栈 RAW， 能够充分发挥出主摄16档动态范围的优势。现在还加入了 AI 辅助构图的新功能，当我们拿稳手机后，系统会自动识别画面，一旦有合适的构图，画面里面就会出现白点，引导我们把镜头对准。通过一个巧妙的动画，将相机自动放大到合适的大小，快速帮我们完成构图。对于一些不懂构图的小白，或者是在给女朋友拍照这种关键场景，具有摄影眼的 AI 就显得尤为重要了。而面对风光之烈的大景拍摄时，Pure 80全系还更新了超清全景模式。和以往的单方向转动的全景拍摄不同之处在于，Pure 80系列会出现向 AI 辅助构图的提示点，引导我们左右转动手机去拍摄照片。全面拼接后还会自动进行矫正，避免奇怪的画面畸变。而且通过主摄拍摄出来的全景照片，相比于超广角的质量要更高，角度呢也要更广。在现在华为 Pure 80系列上，华为终于是舍弃掉了之前那些极为老套的滤镜，带来了可玩性更高的个性色卡。全系不仅自带4种预设，还给了全新的调色盘，而且呢多了光影的调节滑块，在简化操作的同时，又能够满足照片色彩的个性化表达。最近体验下来呢，胶片和电影2个色卡在我这的使用率是相当高的，像博物馆或者咖啡厅这种暗光场景下，质感分分钟给你拉满。而且在拍摄人像时，色彩风格并不会对人物的肤色造成太大的副作用，既保留风格化，肤色呢也有正常的表现。而且即便对于前期拍摄的色彩不满意，也支持在相册里面编辑随意调整，妥妥的后尾药了。另外呢，大家肯定都有注意到这个英文加6位数的色号，实际上这是依据4种预设风格以及色温、饱和度、光影的参数依次排列而成的，理论上可以调出上万种组合。而且呢，你还可以自定义命名。因此，华为还打通了色号分享功能，既能够直接调参保存为色号，也可以导入其他 Pure 80系列拍摄的照片去识别色彩风格参数。相信开售之后，小红书上面一定会有一波分享热潮。相比于更加显性的影像升级，华为 Pure 80系列在系统上的新特性也是值得关注的。首先呢，是全系出厂就预装了最新版本的鸿蒙 5.1 系统，历经1年时间的迭代，已经达到了可用性很高的程度。系统本身的高级动效和丝滑流畅的体验就不说了，包含微信在内的主流应用都基本上适配得很好了。而且呢，在交互上也是更加的完善。你看这个实况窗的界面，这次就变得更长，能够一次性看到2个信息，而且支持的第三方应用也不少，甚至不需要启动 App 就能够收到实况提醒。而在完善生态和交互的基础上，华为还利用了鸿蒙系统先天性的优势，给了一些人无有的功能。比如在 AI 方面，这一次 Pure 80系列搭载的小一看世界的系统级视觉 AI 能力就非常的好用。鸿蒙的 AI 算是渗透到了系统的方方面面。如果我们想要分享文件，也能够用挺带感的 AI 隔空投送。而且如果我们开启 AI 防窥保护，也能够很有效的防止别人来窥探你的屏幕。而且这个还是个反诈助手，语音和视频的诈骗它都能够识别出来，而且是在端侧就能够完成的。你的个人信息都不会上传到云端，可以放心开启。到这里，华为 Pure 80 Ultra 也聊得差不多了，不知道大家觉得这代 Ultra 怎么样呢？在各家都在狂卷长焦表现的今天，华为也并没有局限于大底这个思路，而是走在了其他厂商的前面，更进一步的去考虑双长焦和大底兼得的解决方案。从 Pure 70 Ultra 的伸缩式主摄，再到今天 Pure 80 Ultra 一镜双目的设计，都足以体现华为在移动影像引领者的地位。而且华为现在也更加注重影像在软件上的玩法了，尤其是个性色卡这个东西，很好的补足了华为一直以来在色彩多元表达上的匮乏，可以说是做到了后来者居上。你们说未来的华为 Pure Ultra 有没有可能像外折加内折孵化出3折那样，实现伸缩式镜头和一镜双目为一体的结构？这样呢也挑战了手机影像能力和轻薄不可兼得的结构性矛盾。我相信是可以的，华为就是这样，种一棵树，你不知道什么时候就能够蔚然成林。那么以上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感谢大家的观看。